这是中国最难回家的村子，旁边就是1000米深的大渡河，能不能回家全看双腿硬不硬。村民有90%的人生呢，全部是在路上。主播决定化身当地村民，亲自体验一下。据说风雨雷电都不能走，只有晴天可以走，并且还得手脚并用。主播惊讶地发现，这里的人居然仍然过着上世纪60年代的生活，驴背马驮，这是这里他们唯一的交通工具。这样的路不仅需要防雷电，还需要防山体崩塌。主播想把无人机拉远了看一看悬崖那边到底是什么样子，没想到拉冒烟了，也没有飞过去。主播通过反向飞行，终于看到了雄壮的大渡河，旁边还发现了一条公路。不过不要被这条公路迷惑，这条公路并不能下山，据说通向悬崖索道，村民不常走，绕行一下需要300个大洋。为了充分体验这条天路之艰难，主播彻夜未归，驻扎在了大渡河边。据说当天能折返的全部都是勇士。这是凌晨5点的大渡河，据说能够走完这条路的人，从此人生的大路会平平坦坦，一帆风顺。早晨6点钟，主播开始正式出发。这条看起来很烂，其实也不是很好走的路，是村民2002年当地修建村民徒手开凿的，长度大概有5公里左右，垂直落差1000米。整条路从一字形盘旋而上，并且令人惊讶的是，这还是2009年到2014年硬化以后的效果啊！旁边的护栏那是2015年才装的，看起来坑坑洼洼，实际走起来也挺难。这条路有个很有意思的名字，叫做罗马道。我刚爬了20米就爬不动了。这边是铁路隧道，禁止通行。我们来看看这边，这边就是当年村民手工开凿的，看起来石头会随时掉下来。这里开始难度上升，这里的坡度大概有70度左右，还能随时看到非常新鲜的奥利给。这个坡度太大了。休息一下，看一下风景，这里的落差大概是100米左右。那是中国最伟大的工程之一——成昆铁路一线天隧道。一眼望不到尽头的 Z 字路，主播感觉到上帝来这里也需要一根登山杖。这里最窄的地方只能通过一个成年人。这里还有一个人的脚印，这得走多少年才能走出这样的效果？远处竟然是一块大石头，引用张宗昌的一句诗：远看石头非常大，上头小来下头大，若把石头倒过来，下头小来上头大。这里还发现一道末日铁门，一旦锁上的话，除非有翅膀，否则进不来。下面开始穿越这里的隧道。由于两边的悬崖高达上千米，所以据山脚下的人说，他们见到太阳大概是早上10点钟。主播主打一个走在外面怕掉下悬崖，走在洞内怕石头掉下来。这里有一张图片介绍了当年这里出行十分的艰难，就是说在没修这条路之前，村民是靠着垂直的梯子从悬崖上一步一步爬下来的，而当时呢，有一块巨大的石头正好挡住了个垂直的梯子。这就是那块著名的石头，叫做翻天印。60年代铁道兵来的时候简直惊呆了，村民居然这样出行，于是把他们的藤梯改成了钢梯，由此村民出行变得安全了。历经2个小时的爬升，主播终于在8点来到了第一个观景台。这个观景台大概距大渡河可能是200米的垂直落差，无人机在这里完全被限制了高度，只能飞30米，咱也不知是什么原因。马上就要到第一个村子了，但是始终没有看到一块能种的田，主播不知道当年的人怎么生活在这里。主播刚才还少说了一句，只有阴天才能走这样的路，因为要经历至少3个小时的暴晒，回家直接入睡。如果在回家的路上，建议你最好买一份保险。上午8点30，主播到达了第2个观景平台，远看石头大，近看大石头，果然石头大，石头果然大。这首诗被称为史上最烂的诗，主播决定来这里停留10分钟。这里距离我们所要抵达的村子至少还有6个小时的路程。主播来这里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地表最强电力。我们看看这里的电线是怎么通上去的，所以这里是有电的，从这里沿山坡通上去的，最高顶处还有个高压电塔，能看得非常清楚。这里呢，据说有一条悬崖路，这个悬崖路呢，就是村民以前走的路，背竹篓上去走，然后呢
他们运送货物全靠这条路。遇到陡峭的地方呢，就用那个绳索、藤条，就我们刚才说的，然后往下攀爬。这条小路呢，现在是只有40厘米宽，但是我找不到这条小路，因为这条新修的路呢，这是2020几年修的，所以呢，那条小路人们已经不再走了。以前呢，这里背上山的母猪呢没法背下去，所以只能自己吃。然后母牛呢，因为没有配种呢，所以只能终老。嫁过来的媳妇呢，也许一辈子都回不了娘家。即使男人有的一辈子也下不了山。稍作休息，继续出发。功夫不负有心人，主播终于看到了第一个村子。现在是早上9点钟，距离上来已经有3个小时了。看看这路吓不吓人？几乎是70度，如果稍有不慎滑下去，直接去大渡河里面洗澡去了。就这样坡度的小路，只能白天走，晚上万万走不得。我们来看看这边的山，简直太有压迫感了。主播还是忍不住回头看了一下这条危险的小路，要知道村民都是背着40-50斤的背篓从这里下去，如果一旦滑倒，连去医院的时间都来不及。虽然当地花2000万修建了一条免费的索道，但是村民如果坐索道的话，直接绕到另一个县城，非常的不划算，需要坐长途车，将近花费300块钱才能再回到村里来。所以说，大多数村民还是选择了走这条既老又难走的小路。疯掉了，全身湿透了。主播终于在山上见到了农民种的玉米，在这样的坡度上耕地的话，首先要买的就是一份农耕意外保险。现在是早上9点30，主播终于抵达了第一个村子，这个村子叫做斑鸠嘴村。给你们看一下这里的全貌，这个地形呢，确实像一个斑鸠嘴造型，像一只伸出来的嘴。主播终于抵达了一个补给站，不过老板娘不在，咱们也不敢贸然进去。这个村里也有一个观景台，不过这个观景台可以说是非常的危险。哇，这个护栏好低啊！哇哇哇哇，好吓人啊！看这里啊，我刚才的凉亭已经看不见了，真吓人。我们所要到达的终点村叫做古路村，这只是途经古路村的一个村子，是古路村的分村。终于等到老板娘回来，我准备来这里买一瓶水。大姐，你们这里有没有自来水啊？有，政府给弄的自来水？这个给我们弄的自来水。哦。电。哦。就政府给我们弄的嘛。都是政府弄的。啊。这是什么了？这个？这个是干牛骡子。牛笼子。骡子。哦，骡子是吧？哦，骡子的干。你们现在还用骡子拖东西吗？我们交通不方便。啊，那你们不是有这个梯子吗？哦，你们这里上去不方便是吧？上面有缆车。哦，你们不方便是吧？不方便。哦，你们还是走骡子是吧？还是要。哦，这山上的几个村子还不一样，因为山下距离远。看看这里简陋的小卖铺啊，据大妈讲呢，以前都是这个山上的4个村的人全部在最顶上住着。就是缆车上的，后来他们都搬下来了，7、8年了。这里的人呢也不愿意搬走，因为什么？养点鸡，养点牛，骡子什么的。有天气。哎，种点菜是吧？种菜嘛，还蛮好的是吧？开头嘛，玉米嘛。对，玉米什么的。这边耕地比较麻烦是吧？哦，靠天吃饭。你看你不是你们这是雨水不充足是吧？哦，就是不充足，就是啊。那你像这么大坡度的地，你们怎么耕地了？还是耕嘛，没得办法嘛。没得办法，也得耕了是吧？没得办法。哎呀，真是太难了。不过也不愿意搬离这里，真是净土啊，世外桃源是吧？搬到哪里去？你还是没得土地。没得地方搬去了，不能不能养鸡，还有养牛了是吧？哎，对。这里虽然修了索道，但是沿途4个村子都无法使用，因为得逆向上爬上去，这个是非常费劲的，所以只有顶上的村子才可以使用。大妈，你们现在的小孩怎么上学了？我们小孩住校，都住校呢。是我听说山上有个古路小学，现在不在上面上了是吗？没有了。哦，没有了，搬空了是吧？我们的。
大妈的四川话非常难懂，不过据说他们家的孩子至今仍然是徒步去镇上上学住校。不过主播还有疑问，像冰箱这类东西，马驮不上来，到底该怎么办呢？大妈说，这都是小伙子一步一步从山底下驮上来的，真是太令人震惊了。我们是靠双脚走上来的，但是他们却是凭意志把东西搬上来的。看看，大姐从山上背东西，就背着这个下来了。哎呀，这太重了，这个玩意儿。哎呀，还说位置。看看村民这些房子都怎么建的啊！啊，这种建房我还是第一次见。它这个承重柱啊，在这个山坡上，由于这个地形所限嘛。我突然看到了远处的一头母牛和一头小牛，这里不是说母牛不能交配吗？也就是说终身无子吗？这可能就是他们不愿意离开这里的原因。你看旁边的护栏铁网，缺了很大一片地，可以用来种地、养牛、养羊、养鸡。比城里人强的是，他们获得了用地的自由。这里还有一个火把广场，主播决定在此吟诗一首。远看青山一大堆，走近全是土和灰，山上野草胡乱长，风吹叶子来回飞。我以为这里是条路啊，没想到这是个观景台啊！哇哇，这里就是一线天，从这里看好壮观呀，还能听到这个下面的流水声。我们继续赶往下一个村子。为了不留遗憾，主播决定拍一下火把广场的全景，这是彝族人特有的地方。我们接着沿着这条小路继续出发。悬崖人家，啊，这可真是悬崖中的悬崖。主播差一点在这个小村子里面迷路，经过几番打探才找到这条路。据说这就是通往古路村的唯一的一条路。主播深深的怀疑这条路是真的假的。这面这个路的坡度啊，要比我们刚才走的坡度更大，这是大多数游客都没有来过的地方啊。他们大多数从第一个村子就折返了。这路太窄了，太难走了。哎呀，真是要疯掉了。主播在爬山过程中又发现了一个神秘的东西，你们猜这是什么？这就是被称为中国10大神秘工程之一的高山蓄水池。建造这个东西的难度不亚于建造一座小型的水电站。看到没有？这里有个汉源县永利彝族乡古路村水利项目公示，安装 PE 管17公里，哇哇哇哇，主管10公里，分管7公里，建了这个10口蓄水池，145立方米，解决了1到6组485名群众人蓄饮水难、灌溉难的问题啊！这相当于把下面的水送上了800米的海拔，这绝对是一项非常逆天的工程。作为一个半途而废的主播，主打一个半途而废，但是主播这次并不想放弃。这就是弗利泽著名的登门槛理论，没想到在主播的身上应验了。这山里的信号还不错，还能通话，但网络不行。虽不及蜀道之难，但连绵不绝的小道让主播想起了三国大将邓艾在过阴平小道时绝望的表情包。主播感觉这里的云彩触手可摸，晚上的星光可以直接投射到主播的身上。这就是著名的大脑预期编程理论，自动脑补出现在极度疲惫时。第二个村子找到了，但是在那边的，我们不经过第二个村子，直接上最上面的。现在是早上11点30，刚才的圈子已经离主播远去。现在决定主播的并不是双腿，而是意志。终于看到希望了，这是主播在爬山过程中看到的第一个标识。怪不得有人常说呢，这样的路回趟家，感觉就像经历了一场灾难。主播一回头，竟然看到一片空中草原，虽然不及帕拉莫草原悬浮在云彩上的浪漫，但也绝对少见。又爬了100米，主播感觉来到了阿尔卑斯高山草甸，虽然没有鲜花铺满山腰，雪山环绕，但是主播已经充分感受到了那种快乐。这绝对是四川版的阿尔卑斯，在这里还可以看到大渡河诡异的一角。看到了壁虎，这个玩意儿应该有毒。
主播后来才知道，这些护栏并不是防人掉下去，而是防骡马掉下去。主播认为，此刻爬山的难度不是修仙就是渡劫。没有体力了。那片刚才看到的帕拉莫草原离主播已经远去，感觉有一些小遗憾。路上遇到一对彝族小情侣，告诉主播还有1个小时的路程，就算渡劫也应该是最后一劫。五雷轰顶，太阳出来果然恐怖，没想到主播在户外洗了一次免费的大桑拿。这条路让主播想起了苦命的哈梅雷特，人生进退皆是困境，是走不出的精神陡坡。又看到这个小家伙了，这家伙确实有剧毒，应该。每次感觉快要到的时候，就又出现了一条路，不知道来的每一个游客会不会走出仇恨。这个隧道还穿山了，还要爬。主播看到了连着山头的白云，像极了徐志摩所说的流云。虽然他挥了挥衣袖没带走云彩，但是差点带走别人的老婆。这段路得俯着身子走，有点特别。主播在想，骡马通过的时候是不是也是跪着？当年的村民为何要开凿这条路，就是因为攀爬悬崖的时候时有村民坠崖。现在的海拔大概是950米左右，虽然这些情况听起来有些残忍，但是这确实是事实。这段路有点吓人啊，这把山体都凿穿了，还画了点花纹啊，不算太陡。山体崩塌，观察通行，能看得清对面索道的房子了。前面的路变窄了，连护栏都没有了。最后这条路走出了电锯惊魂的感觉，连护栏都取消了，稍有不慎就是你与孟婆对话的场景。这里听到好多布谷鸟的叫声，我真怀疑这个村子到底在哪里啊，走不到尽头啊，好危险啊这里啊！最后一段路了，看见村民的房子了，但是还要走好远。终于到了，好难好难，但是没10分钟爬不上去还。终于抵达了，这就是我们开头看到的那条公路的尽头，悬崖索道，做这个需要花钱。古路欢迎你。没想到这里并不是村子，而是一个游客中心。终于有休息的地方了，太累了啊！哇，这就是索道。建了这个索道以后，村民的东西才能通过索道来。以前是没有这个的啊，没有索道的时候，村民的货物全靠背。妈呀，3公里的盘山道真是要命啊！那时候都是垂直的。主播发现这里并不是我们所要到达的终点，于是决定在村里问问到底怎么走才能到达目的地。好老的房子呀，这还挂着镜子，这都是很老的房子啊。下面我以为是个超市，结果不是。主播决定找一个超市，一边买水一边问路，一举两得。这上面还有个古路小学，有一个可能是老师了，来这里坚守了26年。这个村子的学生呢，每天上学都要步行3个小时，很恐怖啊！被号称是天边小学。哎，你好，我问一下小卖部在哪儿了？小卖部啊，这儿有个小卖部，上面有东西卖不得，这上面有。谢谢。这儿没有？这有。哦，谢谢啊。然后那边也有一个。远吗？不远，就那边。嗯。主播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没想到这个村子才是真正的斑鸠嘴。我们第一个所到达的村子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由于语言不通，这里非常难沟通。从这个古路到古路村啊，还要2公里。所以呢，这条公路啊，并不是通山下的公路，这条公路呢，就是直接是连接这个景区这个什么索道的啊，这个不通山下的。
主播这次彻底绝望了，没想到要在太阳下徒步2公里，暴毙与暴晒只差一个字。主播现在又饿又累又困又渴，只能喝一点西北风。这来自大山的压迫感一点都不比雾山那种压迫感差。这里看大渡河，像极了山神的裤腰带。终于到了啊！还得走500米，真远。主播发现这里有好多无名的山洞，这不知道用来干什么的。终于来到了这个悬崖上的古村了，看一看那边，太可怕了。从那边过来的这条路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专门是一个索道通过来的，并不是真正的通村的公路啊。这个村子呢，目前生活着大概有个20多户人家，上面是一个火把广场。我们来看看这边人怎么生活的啊，就好多的老房子，这些老房子都100多年了。他们祖上就搬到了这个地方啊，据说是因为逃难至此啊才来的，很有历史感的老房子啊。但是这里看见没，电灯有，电线还是通着的啊。这个小院子还挺漂亮的。这个房子，我听当地一个大哥讲，这个房子就是几百年的历史了。上面那个标志不知道是干什么的，那朵花儿，然后长得2个脚像牛头一样的，啊，挺美的院子。这个院子呢比较老旧。主播看了一下，现在海拔1400米，也就是说大渡河是在400米的海拔上流淌。没想到居然还有这个自来水啊！据这个大哥讲，这个自来水啊，并不是这个我们想象那种自来水，它这个自来水好像是从山上的一个山洞里流出来的泉水，然后搞了这么一个自来水啊，这很神奇啊！这是大哥家的老房子，这个木板啊，在02年没修那个罗马道的时候啊，全部是取自于山上，后来修了罗马道，这些水泥什么的啊，全部都是这个骡子跟马驮上来的。也就是说，在2002年之前没修罗马道的时候呢，这里的房子全部是木质结构，没有一丁点的水泥。这是小卖铺大哥家的后门，来这里可以欣赏一下风景。不过这里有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啊，据说在山的对面有80多只猴子，这里的人呢每家都养了好几条狗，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防猴子，猴狗大战。因为对面的猴子也不知道是怎么过来的，总能来这里偷玉米、掰玉米，从而给当地的村民造成了很大的困扰。这里的村民呢依然是以农耕为主，并兼顾发展着一些旅游业来维持他们的生活。这个老村子的房子呢都很老旧啊。据说呢这边的人上学呢基本上是就从那个罗马道下去，快的是40分钟，我反正是爬了5小时，很破烂感觉。只不过路灯还有的还装了，电是有，水有。孩子们上学呢，现在去镇上是住校，上下40分钟。有索道的话是从索道走，索道走，不过下了索道还要坐车，坐车还要花钱，所以说依然是这里出行还是很困难。这前面是一个篝火广场，据当地的大哥讲，在这个山上呢还要爬半个小时可以看到一部天梯，这个天梯再往上走呢就是他们放羊的地方了。我不知道他们这个羊是怎么上去，我估计羊是靠当地村民抱着爬上天梯，然后去山顶上去放羊。据说山顶上的草非常适合羊群。整个村子现在有20来户人，最好的交通工具是摩托车和3蹦子，用来从索道拉货物。顺便说一下，我到这里的时间是下午2点钟。